大家好，欢迎回到频道。在节目开始之前，别忘了按下订阅键，这样就不会错过每期的精彩节目了。你有没有注意到，最近的天气似乎越来越不讲理了？2025年7月下旬，北京经历了一场堪称毁灭级的特大暴雨。这场雨不仅让密云水库创下历史新高，更揭示了一个我们不得不面对的事实：北方正悄悄变南。而这背后其实是一场全球气候危机的缩影。正文一：暴雨数据冲击认知。这次暴雨到底有多猛烈？密云局部雨量可能超过600毫米，相当于几天下了一整年的雨。怀柔1小时最大降雨量95毫米，密云3小时暴雨达210毫米。你能想象吗？在这么短的时间内，成千上万吨的水砸向山地，这对基础设施简直是毁灭性打击。更令人震惊的是，密云水库的入库流量一度达到6550立方米每秒，直接刷新历史记录，几乎是上一记录的2倍。滦河也首次出现编号洪水，这是对大江大河才有的洪水命名方式，说明这不仅是一次简单的暴雨，而是一场区域性极端气候事件。正文2：真正可怕的不只是数据。很多人看到这些数字可能会觉得震撼，但真正令人警惕的是这场暴雨隐藏的气候信号。首先，降雨持续时间极长，这不是一场短暂的强降雨，而是几乎持续1周的降雨带，再加上前期持续高温高湿，北京整座城市仿佛被锁进了一个巨大的蒸笼。有人形容出门像是被牛舔了一口湿，闷难受。其次，暴雨的分布极其不均，局地突发性极强，雨云仿佛任人似的死死盯住山区和迎风坡狂泻，1小时暴雨就能冲毁道路，3小时就能引发山洪和泥石流。第三，更令人惊讶的是，这场暴雨的形态更像南方梅雨，而不是我们熟悉的北方降水模式。长时间高湿昼伏夜出的降水节奏，反复波动的雨带，这不正是南方龙舟水的典型特征吗？正文3：北方正在南化。这背后其实揭示了一个重要的趋势：副热带高压和夏季风正在不断北抬，让原本干燥的北方越来越像潮湿的南方。不只是北京、河北、内蒙古，甚至呼和浩特都下起了南方雨。近5年里，太行山和燕山沿线已经连续3次经历极端暴雨，几乎每一次都与台风有关。你以为台风只属于广东福建？错，现在的台风不仅能将湿气输送到北方，甚至本体也能深入内陆，在山前区域停滞不走，酿成一场又一场看似偶然，实则必然的气候灾难。正文4：环保警钟已敲响。气候的极端化其实是人类活动的回响，我们排放的每1吨二氧化碳都会加剧大气不稳定，引发区域水汽异常。地球就像一个失控的锅炉，我们正在加柴，却不愿修复调控阀门。这次北京暴雨正是一个气候新常态的警示，它不仅仅是一场自然灾害，更是一场提醒，未来的极端天气可能会越来越频繁，越来越猛烈。保护环境不再只是口号，从减少碳排放、节能减排、绿色出行到拒绝一次性塑料，支持再生能源，我们每一个人都可以为减缓气候变迁尽一点绵薄之力。结尾，朋友们，如果你觉得这场暴雨只是又一次天灾，那你可能错了，它是未来的预演，是自然向我们发出的最后通牒。北京不是孤岛，气候不会止步于一城一地。如果你认同这样的观点，请点赞、转发，让更多人意识到，我们正在经历的不只是一次暴雨，而是一次全球气候变迁的现场直播。我是绿色健康生活圈，我们下期再见。